祈祷我们家的空调能够被得到解决。你看这多丑呀！啊，漏了那么大个窟窿不说，每天开空调还有那种酸臭味，就像尿一样。唉，我发现当消费者实在是太不容易了，真的是明明就是买的东西出现了问题，你自己一定要盘好逻辑去跟他 battle。看我现在在这儿像写报告书一样在汇总，看这儿我们家这个。为了去检查这个空调到底是什么问题，把顶都破了，所以就是用中央空调的朋友们真的就是要三思，就没有问题当然是最好的，但只要你们家空调有问题了，那就是一个非常大的工程，就是你就得拆你的顶。你看，像我们家这个空调离我的这个柜子非常近，我就很害怕，就是它这个机子真的是有问题了之后呢。我的管儿都是从我们家整个屋子的吊顶穿出去的，那我要去修的话，真的是非常大的工程，而且非常影响生活。所以，我先把这个问题报告写好，然后周六的话，我们打算去这个店里面再去跟他们去好好协商。哦，因为这个问题，因为持续时间很长。我们从空调发现有异味到现在已经有7个多月的时间了，一直都没有被解决。有的时候我跟我们家武师傅躺在床上面想这个问题，就是都想到2个人都发愁到失眠的这个状态。然后我买的品牌呢，其实真的是万里挑一，我挑的这个品牌，就是我买的是三菱重工的这个品牌。当时其实有比较，是一个是三菱重工、三菱机电还是电机来着啊，反正就是也是一个集团的，还有大金。其实说实话，其他的都没有怎么考虑，因为这几个就是大家觉得在做专业中央空调当中是比较好的。然后再加上对比一下他们做这个中央空调的历史啊，然后还有就是在网上去查出现问题的，就是这个频次的高低啊，最终还是选择了三菱重工。其实这玩意儿。我跟你讲，就是品牌是有关系，但是该出问题的逮着了还是你，所以希望我这个周六能够好好的，能够协商点问题吧。我个人猜想，我大概率会把我这边的吊顶会把我这边的吊顶都拿下去，然后换机子。没有猜错，最后是完全拆顶换机。哎，你说为什么就我们家装修啊？我想象到无数的问题哦，就比如说那种隐藏工程，比如说那个走电呀、走水啊、下水道啊，还有什么马桶的那个管道啊什么的出现问题，我从来没有想过我们家空调会出现问题，而且一出现就是那种根本解决不掉，然后也排查不掉的问题。装修设计一定是实用美学，就是先实用。你再在实用的基础之上，你考虑你的美，你的设计，而不是说，因为家这个东西就是装修一次你会用个至少7年吧，至少7、8年吧，甚至10年或者10年、11年的这种情况，就你一定要考虑它的长时间重复性的这种使用啊，而不是说现在就是追求网上的那种怎么说，就是工业呀、极简啊、工业啊这种风格。其实普通老百姓的这个对家的这个要求，我觉得就别跟风，一定就是你要清楚的了解自己的日常的这个动线和你的生活习惯基础之上，你去运用很多东西，把该有的功能都有了，不要为了就是好看什么东西都藏起来了。我跟你讲，一旦出现问题，就是你想死的这个状态。因为开空调还有那种酸臭味，就像尿一样，真的很头疼。然后我查小红书。我确实发现这个问题，中央空调经常会出现，就很匪夷所思啊！我以后真的不想不装中央空调了，我就装挂壁，几千块钱买一个特别好的，不香吗？像那种挂壁机有问题了，我顶多我换一个，换个3、4千块钱，我换一个呗。我总比我在这拆家强嘛。所以希望，所以装修需谨慎，千万不要为了好看而失心疯。已经开始约师傅拆吊顶了，待完解应。